160，然后我穿是会露出一点小，就是小脚踝，对，因为一花是168，对，168，对，168 169，168，然后所以它穿起来的话大概是9分的位置。可是我觉得这个长度很 OK， 刚刚好，就是像我们那种一般身形的话，比较160左右的话都是 OK 这种长度啊。然后如果你穿那种有一点点跟的，其实会让你的那个小脚踝会更长，然后看起来就是腿会更细，然后更细长这样。我觉得它很有特别的是，它这个后面是后松紧，就是整件这个腰地方是舒服，是呢，就是吃饱难免肚子真的是会很不舒服。可是它这件后松紧这样子整圈，然后又很包覆这边，这穿起来超舒服。对，它的版型真的就是让你的大腿看起来很瘦，然后下面又让你就是有点出来，就不算是很直筒，因为它有点，我觉得它有点小小喇叭感觉。可是我觉得穿起来腿超细，看起来超美的。对，整个是超瘦的一款。这个很多人都有订了吧？对，这应该要订吧？这个是有几千件的哦。然后黑色三个色，这三个都超瘦，我觉得这个很多客人都是包色，很好看，对，像易欢168，其实穿裤子也 OK， 所以你们高个子也不用担心会不会太短，拜托，就是露一点脚踝的感觉也很好看。西裤是必买，而且我们这件西裤它的材质就是你穿到8月都可以，它很弹。很弹，对，而且它不会热哦，它是有，我觉得有点透气感的，像我每天都穿这一件，都觉得超舒服，很舒服，对，然后又很弹，因为有些这种布料如果太厚的话，真的会出汗啊，对对对，然后这件完全不会，西裤是修腿神裤是很厉害，真的太百搭，真的。